离开空调就没办法活，这可不是现代人的专利。在古代，酷热难耐的王公贵族会把冰块放进木箱里来降低温度，名曰冰盒子。近代第一台真正意义上的空调诞生在1902年的纽约，用来防止纸张变弯造成的印刷模糊。直到1924年，空调才开始为人服务。自此，人们开始了对空调的狂热追求。终于，1965年，咱也有了第一台国产窗式空调。不过那时的空调绝对是有关部门的专属 feel。1985年，分体式空调出现之后10年，静音、无辐、变频空调不断涌现，在价格变得让屌丝们喜极而泣的同时，空调病却让他们哭也哭不出来。2014年，海尔第4代射流空调天博横空出世。独特的空气射流技术和风洞设计，让空调风改变了朝一个方向玩命死吹的节奏。环形气流整体循环室内空气，凉而不冷，远离空调病。美好，冷风的直吹没了，天簸的射流送风，替你摆脱一切烦恼。WiFi 远程连接 APP， 智能键调，唤醒风洞的改造。吹空调不再冰凉。